嗨，大家好，我是小许。那今天呢，官方已经公布了这个下一个合作，确定就是《钢之炼金术士》了哈。那这边的话呢，很多人就有疑问说，到底要抽这个钢炼还是要抽项羽哈？因为每次合作出来都会有这种声音出现哈。那因为可能石头不够嘛，只能抽一个。那这边来跟大家分析一下我的看法哈。那虽然说钢炼这个消息哈，资讯呢，技能资讯还没有出现，那只是先丢出这个资讯出来哈。那实际的话，要到3月9号。才会做一个正式的合作登场哦，那所以说应该也是要2月底才会公布这个资讯的哦，那到时候这个项羽的卡夹就关掉了嘛，所以它的时间其实是错开的哦，你没有办法同时决定，所以你一定要先决定到底要抽哪一个哦，虽然资讯还没出来，那这边先讲一下我个人的看法，大家可以参考一下哦。首先我自己觉得，不管钢炼做的怎样，我个人还是觉得我会选择抽项羽啦哦。首先项羽的话全牛棚。所以代表未来出任何的种族、任何的属性卡片都可以放进项羽队里面哦。全牛棚的队长就是强啊，这个像秦始皇已经见识过了嘛。哦，那而且他是队员越强，他会越强的嘛。看现在去年多少队员救了多少个队长，对不对？就是有一些 OP 的队员组合出来，某些队长就会起来嘛，对不对？所以呢，今年可能回来会再出一些 OP 的队员哦，到时候丢进去项羽队里面，项羽可能又变更强，这个我觉得是一定的啦。哦，然后再来的话，像我们可以以秦皇举例嘛，像去年秦皇的话，一整年都没复刻，他是到了今年哦，2020年才过年的时候才复刻。那作为像那个秦始皇是2019年主打的卡片嘛，对不对？年初主打的黑金。那项羽的话就是2020年主打的黑金，所以我们也可以合理的猜测他今年也不会再复刻了哈，也是要等到明年才有机会再拿到这张卡片呢。啊，当然也是有其他管道可以拿到啦，比如说像这个古币封印可以去拿到这张卡，但是那个就是不是保底的啊，就是你还是要拼人品啊，而且那个几率又很低，所以我是觉得趁现在哈有办法保底拿到这张这个没有限制队员的队长哈。我还是觉得先拿一下比较好啦。哦，我觉得我不敢说他是2020最强队长，但是我可以肯定他是2020最万用的队长。哦，大家应该理解我的意思啊。哦，虽然说，而且现在钢之炼金术士，我觉得高几率是人类或者是机械组吧。哦，因为更高几率是人类啦。那之前官方其实有跟我讲过，就是他们之后的合作可能都会做一个，就是类似整个合作组一队这样子。哦，比如说像之前的初音啊，或者是像这个妖尾啊，或者是像那个圣斗士，哦，像超人，像最近的这个团长的这样子的感觉，所以你等于合作你要抽一套才可以发挥出它完整的强度，哦，但是其实项羽的话，你只要抽到一张队长，就队员很多很万用，很我觉得很随便配啦。如果说今天这个队员你没有，你可以找类似性质的队员来取代，哦，我是觉得也不用管什么属性种族，我觉得这个拿到这样的队长的话，会是比你拿到一整套合作来得好的哈。那以上呢，就是我个人的看法。那喜欢影片的话，记得订阅，右下角按个喜欢。那我们下部影片见了，拜拜。